特斯拉每日资讯，7月28日，据报道称，马斯克多次提到通胀问题，曾表示因为通胀，特斯拉受到了很多供应链和生产方面的冲击。近期，马斯克还在推特称，通货膨胀可能呈下降趋势，并且更多特斯拉商品的价格在回落。近期有部分特斯拉 Model 3和 Model Y 车主反馈，空调在高风量运转时出现了异响问题。特斯拉服务中心表示，是由于该批次车型因缺失空调低压管和高压管之间的支撑支架导致，存在车型仅限2021款特斯拉 Model 3和 Model Y 的部分车型。目前，特斯拉客户服务中心将为这些车主提供免费更换服务。同时，特斯拉 2022.24 固件将允许用户选择更改盲区摄像头内容显示的位置。此外，据报道称，拜登政府的财政刺激计划取得了关键突破，消费者购买全新电动车将获得7500美元的税收抵免，购买二手电动汽车将获得4000美元的税收抵免，前提是该汽车所使用的矿物材料需要由与美国签订自由贸易协定的国家来提取或加工，以及电池中的大部分组件要在北美制造或组装。例如，购买 Model Y 只要车主符合条件，就可以获得7500美元补贴。另外，特斯拉正式开启了面向海内外高校的秋季校园招聘活动。特斯拉本次秋招基本涵盖各个业务板块，包括研发、智能制造、信息技术等，共计600个以上的岗位等待投递。特斯拉专场秋季校园招聘线下宣讲会以及空中宣讲会也将陆续开启。